上场。重量级人物闪亮登场，草帽姐，你绝对猜不到这位老板会是谁。蒙在鼓里的草帽姐，你准备好要面对接下来的事情了吗？让他帮你坐一下，你坐这边。姐，您坐这边，坐这边来，让他帮你好好的坐一下。哎，好嘞。你好。草帽姐的老公，你们演戏如此敬业，真的是可歌可泣呀、啊！给你们颁发奥斯卡最佳演员奖。意料之外的事情发生了，草帽姐冲出理发店，让整个导演组陷入恐慌之中，摄像师、导演组都跑出来了。草帽姐，你到底在哪里呀？高跟鞋的小黑呀、啊，还有抱着机器在追你的摄像师啊！太可爱了，抱抱，爸爸抱抱！哎呀，我现在追你追的我都用东北话说就呼哧带喘的。这样，今天一会儿下节目了，我送你两样东西，一个是仙人掌，一个是搓衣板，你知道什么意思吗？这都别说，你得说，你得快点打呀！你得怪导演，你得怪导演。导演他不让我跟你说。你看，你看，上瘾了，上坏了。对对，我说要保护你嘛。导演，我非得憋着我，这憋死了，憋了两小时都。所以你知道吗？他今天偷偷来的，你不知道这个事情。啊，他给我甩错假的呀。他说在家是不是？啊，然后自己一个人来。其实呢，从始至终，我们的一切一切，包括你在人家帽子上。